你马上回你娘家找你妈，让她赶紧把欠我的100万还给我，不然别怪我翻脸不认人。你妈真是太无耻了。今年大环境不好，公司现在周转不开了，随时可能倒闭，眼看就要过年了，员工的工资都发不出来。我找了你妈好几次，你妈找各种借口不还钱。老公，你说话别这么难听，我知道公司现在很难，但这是100万，不是100块。我妈她一个老太太，她去哪里给你弄这么多钱？即使你想让她还钱，也要给她一点时间，让她好去筹钱。公司现在急着用钱，我管不了那么多了。当时她向我借钱，承诺一年内还钱给我，但现在已经三年多了，你妈依然没有还钱的打算。我看她压根就没想还这笔钱。我告诉你，如果你妈赖着不还钱，那就别怪我这个女婿心狠手辣，我直接起诉她。老公，你先别冲动，我现在就回去找她，让她尽快还钱给你。如果不是看在你的面子上，我早就和她撕破脸皮了。总之，这次不管她找什么借口，这100万必须还回来。废话少说，你赶快回去找你妈拿钱吧。一小时后，妈，你赶紧把欠我丈夫的那100万还给她，她公司面临破产，员工工资都发不出来了，现在她都要疯了。如果你不还给她，以她今天的表现，真的有可能去法院起诉你。女儿，你应该很清楚我们家的情况，钱已经拿去给你弟弟买房结婚了，我现在去哪里给他100万？你最好回去让你丈夫想想其他办法，别把希望放到我身上。这一次你必须当回事，我不是和你开玩笑，你现在这样赖着不还肯定是行不通的。当初弟弟结婚时，你找我老公借了100万，你说等把老房子卖掉就把钱还给他，但是现在三年多了，你依然没有卖房子的打算，你现在赶紧联系中介把房子尽快出手吧。女儿，你怎么这么傻？如果我当时不这么告诉他，他怎么会这么轻而易举的就把钱拿出来？之前他那么有钱，拿100万孝敬我那是应该的，我这么漂亮的闺女都嫁给他了，他应该知足。现在他的公司出了问题，不是我造成的，是他自己能力不够。再说了，他公司开得这么大，哪能说破产就破产？我看他这分明就是故意找借口要钱。我的傻女儿，你不能被他骗了。他没有骗我，公司的情况我了解，现在真的很困难。妈，你现在赶紧把房子卖了，这个房子位置不错，卖100万应该不成问题。先把钱还给他，等公司好转了，我再想办法从他那里把100万给你拿回来。房子不能卖，虽然你弟弟现在也结婚了，我也给他买了房子，但他工资一个月只有4-5千，过得并不好。这套房子是我给他留下的一个保障。女儿，你不能因为嫁了人就胳膊肘往外拐，咱们才是真正的一家人。妈，如果你不卖房子，那我老公的公司怎么办？只是让你把本金还回来，又没有收你的利息，你就行行好，把钱还回来吧。你女婿也很孝顺你，没少帮我们，弟弟的车就是他买的，即使现在公司这么困难，你每个月3000的生活费也按时打给你，我们不能那么没有良心啊。我是你的母亲，你怎么和我说话？你话里话外分明就是骂我们无情无义。果然，嫁出去的女儿，泼出去的水，现在胳膊肘已经往外拐了。我告诉你，我是你们的长辈，孝敬我是你们应该做的，你不要被你丈夫洗了脑。他的公司现在快破产了，我建议你早做打算，别被他连累了。这时女婿走了过来。好你个老太婆，你真够无耻的，你们刚才的对话我听得一清二楚，没想到你的心肠这么歹毒。当初我好心借钱给你，你不仅不还，还在这挑拨我们夫妻之间的关系，我现在恨不得踹你两脚。你个狗女婿，真是胆大包天，你还敢骂我？我可是你的丈母娘，是你的长辈，你真的是一点教养都没有。既然被你偷听到了，那我就把话和你说清楚，虽然这100万是我向你借的，但现在已经属于我的了，跟你没关系，你就别惦记了。况且女婿孝敬丈母娘天经地义，这钱我拿得心安理得。我还没见过像你这么厚颜无耻的人，这撒泼耍赖的功夫真是被你练得登峰造极。像你这种不讲道理的老太婆，我懒得跟你废话，你就等着法庭传票吧。你真是反了天了，竟敢起诉我。我告诉你，如果你敢起诉我，我就让我女儿和你离婚。少离婚威胁我，如果她敢管闲事，我就如你所愿，这一次我必须让你付出代价。